各位观众朋友，大家好，我今仔要亮的闽南童谣是《东西塔》，古城泉州有名气，名胜古迹少袂尽，西街一条规嘴咪，古今故事满满是。若要予我来排队，东西塔徛头一位。东西塔，古东西，八甲古城真气派。风车日拍小看待，千百年来徛真在，无鬼绝神唔敢来，保境安民催万代。东塔要说是小弟，比起西塔晚十年，四方神将来坐顶，八面神佛都无比呀，都无比。一层一层后排比，等起分明古稀稀。俺兄西塔好平顺，极乐世界真平等，普化和秀爱两斤，和合理先徛两边，西亚绣球人袂停，双林喜珠听太平，西亚绣球人袂停，双林喜珠听太平啊，听太平。也有一个高行者，头戴金箍真好看，腰包金子高大行，手甲大刀鬼神惊。唐魂甲武本四段，西方取经上出名。双塔故事真正多，要说全了无反悔。恁若用心看详细，就知这搭是无对呀，是无对。感谢大家。